这是我们云南的吉祥物孔雀。啊，这白孔雀好漂亮。孔雀开屏。白色这只好漂亮，你看它的冠是白色的，紫蓝色的颈，你很美，你开屏嘛？真漂亮，这是草泥马，像骂人一样。这个是没有剪发前的草泥马，剪了发有的拉去給人家拍照的那個漂亮很多。梗係唔係冇錢剪髮啊，大佬仲未過完個冬天，點剪啊？凍死人啊！伸隻手出去。你看他一聽你伸隻手，他馬上轉過來。我唔敢摸佢，你敢唔敢摸啊？你乖乖，它的毛不好摸，乖乖试试。好不摸你。那只棕色的好看。哪里？哎呀，哎呀，啊，背着它两只。看它，哎呀，应该才几天呢，没有东西给你吃啊。哎呀，像只猫一样的，像只小猫一样的，手掌咁大。嗯。哦，它抓你。它的手是软软的。係啊，好軟啊。看到师兄用手，哎呀，很软，哎呦呀，它握我手，小心它咬你啊！小心啦。嗰兩隻迷你蛋去咗嗰邊嘅。就叫狐猴，它的臉看起來像狐狸一樣的。在這個家族，在這個家族裡，地位最高的是母猴。哎呀，這隻好，有兩隻小的在它肚子那裡。你看它在看飼養員，哎，不要搞它，它以為你要欺負它，它的寶寶，對，它在看飼養員，它以為有東西吃。點樣揈都揈唔得嘅喎，細嗰隻根本發一份。它一跳可以跳9米遠哦。它的壽命就18歲，18年，3歲就成年了。呀，好可愛！它在看你，它以為有東西吃。对啊，它不停的在看飼養員，哦，有東西吃了，有東西吃了。哦，吃香蕉，怪不得呢。你一站門口，它趕快就過來了。所以所有動物都有性的，知道你餵它。吃完沒有？那條香蕉還沒有。睇呢隻想食啊！它不能吃，它只能吃奶。兩隻小的好可愛，小小的只有手掌那麼大。這兩隻小的有幾天了？1個月了。哦，有1個月。後面那兩隻想來搶。
吃完啦。好高哇，估计3米多。知唔知啊？